王永江不乐意受日本人的窝囊气，辞职不干了，买卖也干不成，教书教不成，怎么办呢？他有学问呢，靠着卖字画谋生，想什么就写点什么，什么名人的警句，古人的诗词，有时候做画，卖那么几张啊，勉强着糊口。但是荆州一带那是日本人和俄国人居住的地区，特别乱。王永江不乐意在这儿待着，把家属安顿安顿，他到辽阳来了，投靠一个同窗的好友，本家的一个叔叔，叫王大忠，王举人。到了辽阳之后，就住到王大忠他们家了。跟老王头这人非常好，从来不嫌贫爱富，知道王永江有学问，就让他呀住在家里头。我呢，在衙门里头给你运动一个差事，或者给你拿点钱，你做个小买卖，养家全小还是不成问题的。但是都均遭到王永江的拒绝。王永江说：“我在您家有一席之地，能遮风避雨，我就感恩不尽了。我既不想当差，又不想做买卖，我就打算卖字画，这玩意儿它省心，多少了都没有关系。”后来王大忠发现这王永江非常固执，也就不勉强了。就每天王永江都到怀王寺前面前来卖字画来。今天是巧遇张作霖，可两人一见如故，越说越投机。他发现张作霖虽然没有什么文化水，说的都是白话，但是性情豪爽，知出之入，办什么事情干净利索脆，这才叫江湖豪杰呢。王永江从心里往外那么钦佩他。这酒一入肚，话匣子一打开，那就什么都聊，就有点忘乎所以了。从私人的事儿谈论来谈论去，谈论到国家了。张作霖说：“我还当过兵，我到高丽国去了将近1年，哈，大仗小仗打了好几百次。什么釜山大战、崖山大战、平阳大战，我都参加了。”王永江觉着新鲜，刨根问底就问张作霖，边讲经过边骂：“他妈的马把子，这些当官的都是微刀必剑、贪生怕死之辈，老子在前面流血，呵，他们跑了。就拿那叶志超来说，他算什么大帅呀？天天的跟大烟打交道，每天泡高丽娘们儿。这小子是个老不死的。由于他贪生怕死，6路大军全都失败，浩浩荡荡30多万中国军队打不过6万小鼻子。你说可恨不可恨？可话又说回来了，咱们芝麻粒儿豆大的官能管得了吗？能左右得了形势吗？这就叫天子无福，民遭难。生到这个年头啊，倒了8辈子血没了。这家在饭馆大山大叫的，旁边吃饭的人一听，嘣，快走！人家都说这个休谈国政，莫论人非呀。这家是干什么的？在这谈这套话，这要叫官面听见还得了吗？都替他害怕，胆儿小的算了，让他躲了。张作霖毫无觉察，嘴牙冒白沫子，还讲呢。嘿，我这年头啊，就是胳膊粗力量大的吃香。我听一个耿先生跟我说过，弱肉强食。那谁胆儿大，
谁敢干谁就吃肉，谁胆小谁不敢干就吃屎。这年头也找不着个理，你说是不？王永江点点头，英雄所见略同啊，我也颇有同感。王永江说着说着，忽然想起件事儿。我说恩公，你什么时候离开辽阳？吃完饭咱就分手啊！我还有一大堆事等着办呢。那你这么带这些话也不方便了。这样吧，我回去呢，给你取一只木箱，小巧玲珑，给你封在里边。你往马上一搭，它不方便的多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多谢多谢，还是您想的周到。王永江下楼啊，上王举人家给取箱子去了。他走了，楼上就剩个张作霖。张作霖这阵酒足饭饱了，就等着王永江回来再接茬谈呢。正在这时，就听见楼梯一阵的响动，张作霖一愣，怎么回事？回头一看，坏了，辽阳州衙门巡捕房来的人，大巡捕范乃忠领着10几个人冲上来，不容分说，呼啦超把张作霖就给包围了。这范乃忠就问：“你是哪儿的人呢？”张作霖有点害怕了，腰里头有枪啊！你说你是好人行吗？好人有带这玩意儿的吗？但是张作霖身经百战，经验丰富，心里乱，表面挺镇定，往椅子背上一靠。你是干什么的？干什么的？辽阳州巡捕房的总巡捕。把手举起来！张作霖不得不举呀，人家把他膀子给他架住，头上脚下这一搜，这腰里揣的是什么？枪！把手枪给拽出来了，再一翻还有3粒子弹。呵，我瞅你这小子贼眉鼠眼，就不是好东西了。你竟敢在酒饭茶肆大骂朝廷，蛊惑人心啊！嘿嘿，看你这样子就不是好饼。闹了半天你是土匪，带走！把张作霖摁到饭馆的楼板上，单3扣双3扣，哪扣不仅用脚蹬，给勒上。这要到衙门里头就得熟了，推推拥拥离开饭馆。看热闹的老百姓大家纷纷议论，坏了，看着没，非出人命不可。这位是哪来的？谁知道啊？他跟那卖花的在一块吃饭来的，有胆大的在后边跟着。刹那间，这个消息就传开了。张作霖一边往衙门走着，一边心里胡思乱想：完喽，完喽！我就不死也揭掉一层皮呀！我不是没打过官司，那时候在海城，我蹲了还不到1个月，那就把我打毁了。这阵儿我身上还带颗枪，他们非得追根寻源，问怎么回事不可。我要一说实话，我就掉脑袋的嘴。这怎么办？到了辽阳，人生地不熟，把这条命搭到这儿了。他心里正想着，到了衙门，一进州衙，那范乃忠先进了班房，把他提了进来，靠墙角站，啪啪，上他俩嘴巴底，咣咣就2脚。人要到了这份上，那就得听别人摆布了。你有天大能耐施展不开呀！张作霖乖乖的在墙角那站着，3粒子弹枪在桌上放着。这范乃忠还抽洋烟，洋烟卷点着了。说吧，
按你们的行话，你是哪个山头的，哪个柳子的，叫什么名字，家乡住处，飞窝子在哪，同伙都是谁，有多少人，多少颗枪，多少匹马，说。张作霖心说，我什么也不能说，要跟你说点实话就完了。听到这儿，张作霖一晃头，大人，您屈枉小人了，我是个鞍山的良民，我是做买卖的。什么？有带手枪做买卖的吗？可是这么回事，这手枪是我捡的。在哪儿捡的？在黄沙坨道边捡的，也不知道谁扔的，里边还有几粒子弹，我挺喜欢这玩意儿，我就带在身上了，正想交给官家呢，被您发现了，这是以往的实情。哎呀，还真能白活呀！你看怎么那么巧？你这行人我见的多了，不打你，不给你梳梳皮子，你是不能说实话。去，把老虎凳抬来，在这屋里收拾他。张作霖光听说老虎凳没适应过，脑袋瓜子嗡嗡直响啊，心说这种刑具特别厉害，也给上两条腿就废了。一会儿大板凳抬来了，绳子拿来了，铁箍取来了，就要收拾张作霖。正在这时候，进了一个当差的，祖巡捕，有人找您。干嘛？没时间。王举人找您。等一会儿啊，让这小子好好想想，我现在办点事去，回来接查着你，你要不说实话，我就把你废了。范乃忠挑帘中出来，到院里一看呢，站着俩人，一个50多岁上年纪的老人，那不是旁人，正是辽阳鼎鼎大名的才子王大中王举人，后边跟着俩人，旁边那位就是卖字画的王永江。因为王永江回去取箱子去了，见着王大中挺高兴，说今天我这画遇上识货的都卖了，那人包圆了。王大中也挺高兴，好嘛，我这位有多少钱呢？都买去了，50两纹银，我打算好好给他包装包装，他在那胡家楼饭馆等我，我回来取箱子来了。说完，他拎着箱子就往外走。到了胡家楼饭馆一打听啊，张作霖将人抓起来了，送到州衙去。哎呀，王永江一跺脚，这么好个人要到了州衙，那非死不可呀！翻回头，他又找王举人王大中，没说嘛，这个王大中王举人心地良善，对现实也颇为不满呢。听王永江这一说，老头站起来了，走，跟我到衙门，我去要人去。就这样，带俩跟班的来到州衙，都是本地人，像这个巡捕房这些人到处揩油，在王大中的眼前那不如一条狗。逢年过节给人拜年去，人家赏点银子，大事小情跑前跑后的，谁不认识王举人？张嘴就得叫老铁子，要没人家养不肥自己。范乃忠出来一看，哎呀，老铁子，您怎么这么得闲呢？快到屋里头。不，你到这边来，我有几句话跟你说。您吩咐吧，什么事儿？乃忠啊，我听说你刚才在胡家楼饺子馆抓了个人胡子。我刚要过堂，您老人家来了。怎么知道他是胡子？他身上带着冒烟的家伙，还有3粒子弹。鞍山良民有带这玩意儿的吗？除了胡子。乃忠啊，咱爷们处的不错，可以说子一辈父一辈的交情，我拿你当个孩子。不管办什么事情，不要干得太绝了啊！
你看这年月兵荒马乱，究竟落到哪一步，谁也猜不透。所以人人自危，得给自己留条出路。就即使这个人真是胡子，也不见得都是坏人。你没听说那句话吗？大道亦有道，读书成不消啊。这胡子当中好人也有，念书的人当中败类也有。难道说官府里都是好人吗？再这一说，他就是胡子，到了咱们辽阳，他不没作案吗？他不就是在饭馆吃饭，说几句闲话吗？老贤侄无处不为人，高高手把他发了就得了。这老爷子，这事儿怎么？你还为难吗？现在不就你说了算吗？还没立案呢，知州大人、通判大人都不知道呢。那么你一句话不就完了吗？你可以说查无实据，教育之后就把他释放了，这有什么？王举人说到这儿，从小跟班的手里头接过一包银子，往前一递：“老贤侄，你挺辛苦的，这点钱拿去，换双鞋穿吧。”他这位范乃忠接过来，沉甸甸的打开一看，雪花白银50两。当时就变了，我没短了花您的钱，你看你又破费，拿着吧，叫别人看见不好啊。假如哪个弟兄你觉着不保靠，到我那账房去支钱去，花钱买大家个口言，不能叫你为难。夜长梦多，把人放了得了。好嘞，您说的真不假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是这么回事。你看钱通神落，范乃忠一转身回来了，道如一摆手：“放了。”张作霖一听上放了，是要枪毙我是怎么的？结果把绳解开真给放了，把枪子弹都给他了，拿着。你在哪儿捡的？我没说在黄沙坨道边，送回去。在哪儿捡的扔哪儿。好人谁拿这玩意儿再走了会把自己给伤了呢？啊！往后多加注意，在酒饭茶肆不要胡言乱语，过从口出，并从口入，懂吗？啊，我懂。喂，完了！你说这事儿说大就是大，说小就是小。张作霖等离开班房出来，才知道怎么回事。哎呀，跪在地上给王大中磕头。王大中把张作霖请到家里头，沏了壶水，边喝水边谈。打这之后，张作霖在辽阳算交了过命的朋友，跟王永江就这么相识的。可帮到快晚上的时候，张作霖起身告辞：“老人家，我得走了，我身上还有不少事需要办呢。好吧，你那匹马我也派人要回来了，已经印溜好了，鞍子也备上了，你赶紧离开此地吧，往后多加谨慎，多谢恩公。”辞别王大中往外走，王永江在后头送，一直送出东关去，这才洒泪分别。到后来，王永江投靠了张作霖，在张作霖手下做过督军公署警务处处长、奉天省警察厅厅长、奉天省财政厅厅长、东三省银号督办。王永江那是张作霖的智囊和左右手，特别是理财的能手。为什么张作霖兵强马壮，腰杆那么硬？就因为有钱。钱从哪来？除了帝国主义支持之外，全靠王永江给他理财。不然的话，张作霖也不敢发动2次直奉大战。
这是后文书，咱暂且不提。张作霖离开辽阳，骑着马一边往前走一边高兴。哎呀，真应了说书先生那句话了，我是福大命大造化大，逢凶化吉，遇难成祥啊！快点回家，这趟出门太不吉利了，处处是坎儿。大概我离家那天呢，这日子不好。张作霖非常迷信啊。可是日落西山的时候，他离开辽阳的。这阵离开辽阳正往前走着，天已经擦黑了。哎呀，就听见河水响动，太子河拦路。张作霖听说这边有个铺子叫辉明铺，那边有个铺子叫康家铺，我得过河呀，不然的话到不了家呀。哎呀，过河还得有船呢。张作霖从马上跳下来，牵着马在河边溜达。您说怎么那么巧？真有一只小船，摆船的人正坐在岸边吧嗒吧嗒抽旱烟呢。张作霖就抱拳：“朋友，麻烦给我摆渡过去怎么样？”这人回头看看，太晚了，今天不行了。哎呀，不算太晚，你只要把我摆渡过去，我多这银子也就是了。这人合计合计，又看看张作霖，我船小，你这还马还人，一次过不去。那行了，分两批，你先把我的马渡过去，再拉人不一样吗？那你得给2趟钱。那当然了，我给4趟的钱。张作霖就不怕花钱，说着话伸手拿出块银子递过去了。怎么样，够不？只要平安摆渡过去之后，我还有赏钱。好嘞！这人见钱眼开，把银子揣到怀里头，把旱烟磕到了，要烟的锅往袋子上一别，我先渡你的马，帮忙啊！张作霖把马牵在小船上，这人摆到对岸，挺长的时间，这就嗨了。船只没过来，再摆渡张作霖。张作霖不会水啊，上了小船之后直晃悠。使船的人就说：“蹲下！你这一晃悠，船在靠篓子呢，淹死倒是淹不死，妈挺冷的，受那个阳醉。你蹲下，手扒着船帮。”哎，张作霖蹲着，伸出2手扒着船帮，晃晃悠悠离开岸了。太子河这块的河面宽有3里地，一片汪洋。张作霖瞅着都眼晕。这小船一起一伏的，正好到河心，小船一打航不走了。张作霖就一愣，回过头去看使船的，就见这位把小烟袋拽出来了，装好了烟，啪嗒打着了。朋友，船家不打过河钱，听书唱戏讲古，大概你耳朵都磨出茧子来了吧？哎，先付钱吧。我钱不给你了吗？是啊，你不是说加倍给吗？对，好，有钱。张作霖一瞅，这小子不怀好意，掏出1块银子往前一递，够了吧？这位掂量，这年月东西都涨价，这点钱也算不了什么了，再挥手吧。哎，好嘞！张作霖又挥了挥手，可这小子瞅了瞅，俩眼贼光四射。最好你把你兜那个全给我留下，你看怎么样？呀！张作霖心说：“这水贼这是，我就是干这玩意儿，他比我还横劫我。”张作霖真想掏出枪来把他定在这儿，又一想别介，这离这辽阳不太远呢，
我在辽阳又犯过一回案，人家好不容易把我要出来的，我再把人给打死或者打伤，为这事儿再进官府，那可就出不来了。张作霖想到这，暗气暗烈，把银子口袋拿出来了，往船上一放，给，全给你了。咱是交朋友的人，这钱我也是花，你也是花，这无所谓。哎呀，够意思，就这些吗？啊，就这些。我不信，你把俩手张开，我得搜搜。你说张作霖性如烈火，架得住他这样得寸进尺？张作霖实在忍无可忍，咣的一拳头把这位打水里去了。他就没想想，在太子河这水贼能怕水吗？水一翻花，这下把脑袋露上来了。啊哈！你敢打我，今儿个我就叫你喝喝汤，三晃两晃，咕噜，他是把船周翻。